在四年前的那场选举中，我及我的团队对的言辞有所得罪，至今能耿耿于怀，借此机会郑重的致歉。我一直很遗憾，在四年前的那场选举中，我及我的团队对韩市长的言辞有所得罪，至今能耿耿于怀，借此机会郑重的向韩市长郑重的致歉。我一直对韩市长在竞选场所说的一句话，莫忘世上苦人多，让我耿耿于怀。上次竞选呢，我从韩市长身上学了很多，今年为了能够赢得胜选，我是希望能够跟韩市长一起奋坚作战，一起努力创造和平繁荣青年的台湾，好不好？